睡前呢没有3种表现，说明你的肺是健康的。第一，如果在入睡之前没有咳嗽的现象，特别呢是天冷的时候，那么你的肺部并没有严重感染的问题。第二呢，就是没有嘴唇发青的现象，这个呢也是肺部健康的表现。因为嘴唇发青，往往呢都是我们肺部一直处于高负荷的状态，肺部内呢血液流动速度减慢，血液流通不畅所引起的。第三，睡前不会呼吸困难、气短、气喘，那也意味着肺部功能是正常的。这3种情况呢，只能初步反映肺部的健康状况。想要真正了解自己肺部的情况，还是要进行专业的检测。